啊，英达，英达，而且干脆没抢速啊，他也知道对面并不是主要抢速的。对面这个小梅沙的团队的这个阵容就是一个特点，耐，他是跟你搞耐的，不跟你抢速的，所以我们这次难得没有变慢猪，甚至你连猫卡都不用变，你变个什么其他加抗性的，什么化魂啊，加点法防，对吧？或者加点血都行。法系带野兽，龙宫。龙宫神木狮驼，哟，苍鸾怒击啊，这么高科技的，还有个善恶，霍天先杀一个宝宝，然后再看别的。方寸主动凝神，这边是普陀化身三公嘛，也就是传说当中，挨打硬扛然后打输出的那种阵容。普陀化身啊，他连地府都没有，有个地府呢起码还能挂小死亡点杀。他这种是什么，就是纯粹的叫硬扛，硬扛挨打。顶了波药，是啊，纯面伤阵容。你在推纯面伤的时候，如果你没有挂小死亡点杀，你也没有办法用风系阻止别人输出，那你自己其实也在硬扛伤害啊，是这个道理吧？你有个风系呢，能够控制一下。那就不叫硬扛了，你有个地府可以挂小死亡点杀限制别人出手，也不叫硬扛。那我为什么说他这个是硬扛，因为他真的是硬扛，他缺少一个限制手段，你总不能说那边狮驼象形吧。对面是小梅沙的副战队啊，不过他这个套路打化身真的很猛，我之前看他打化身能把很多队伍给打得自闭。双恢复，我跟你说现在的问题是什么，现在的问题是你的恢复跟不上输出，所以你必须得限制输出。狮驼并没有点爪印的经脉，也就是说如果对面狮驼按照这种飞法的话呢，他最多只有加一个魔镜的伤害就没有了，应该没有别的哦，可能还有一个维陀护法，直接秒出163了。关键我们还少拉个金刚护体，他是没地府不能驱散的，如果我们拉个金刚护体的话飞的应该会少点啊。这也有苍鸾怒击，这怎么都有苍鸾怒击，先接把罗汉，再控个法器啊，没撞醒，这边普陀还没刷灵动呢，一把金青回头血，秦英三爹接的清楚，顶个大金再顶个小四海，好像出药性了，有这种顶法你药性太强了。
我感觉苍鸾木鸡这个东西并不是太适合 PK。一直触发苍鸾怒击，等于每回合的输出都降低了。苍鸾怒击它只要触发下回合就会降输出，而下回合降的输出如果又触发苍鸾怒击，等于说下回合的下回合又降输出。而且你降的这个输出会影响你这个善恶套的输出的，所以我感觉不是太划算。假如说啊，你打那种一回合的任务，或者是两回合然后收个场这种任务，那苍鸾怒击是不错的，因为能拼外物多打一下，下回合有可能也不出手嘛，那多个输出是很好的。一旦碰到 PK 这样就比较蛋疼。哎我靠，打三十点，你这回合飞了，对面上有护盾，还行，还是飞掉了。招把怨灵准备群秒，好像并不急着招胖子，可能想直接双十了，觉得对面推面伤啊并不愁单点，成功顶个球。化身都已经可以抽出空来拉金刚护体了，得点着蛇拉，不然拉不到蛇。如果我没想错的话，你点着花果山拉是拉不到蛇的。笑了一下普陀的金星。我靠，居然都破掉，这么暴力的，金刚都不拉，不是金刚护体都不拉一下，象征性的防一防。沙威铁棒22000，把对面狮驼带走了，宝宝都没拉出来，他也没出163，他应该是163的。公宝宝开始公宝宝开始收回去，雪宝宝是越出越多。所以你看我早上的时候说，我说珍宝哥上个双物理啊，还真不是不可能，因为你带个法系你会发现根本打不动，法防灵石现在都有，带太多了，你要多几个物理这种啊，反而还真好推。如果像三公这种能把伤害打得最大化的也不是伤害最大化吧，我觉得可能发挥出狮驼最好的这个威力的应该是一狮驼两凌波，这种两凌波开真君，然后单狮驼的话狮驼伤害会更高，这样的话保证每个点都有很高的爆发。如果要多狮驼的话那就得三个狮驼了，如果两狮驼一凌波反而负担不大。接着招蛇，他就是这么想的。来把风卷六层风铃，六层风铃卷一个1200，不行。怎么说呢？给我的感觉是，有了法防灵式之后，这龙宫顶的球都秒不动。他还有灵动呢。真没法搞啊，这样子
这种搞法，传统法系都不知道怎么出头。哦，不行的，这华生是不能群推的，肯定得单活。偶尔用一下灵宝推就可以了。你打人家的这种三攻队啊，就算是推面伤的，切记一点，你千万不能群推。你仔细算算，你就会发现这个问题。你群推那点血量，三攻啊推过来的，你是回不过来的。一定要用活血叠人心，哪个单位，比如说你活的这个单位血量可以不用管它，其他血少的顶个大金就行了，包括自己顶大金，然后隔段时间用灵宝回，反正一点零元一点零元这样推就好。我觉得这个是最好的方法，因为你只想着说啊群推刚好人家面伤，你是不死人，那万一死人怎么办？死了人之后你那个时候开始叠人心，那还得了？而且你打三攻你也不能保证一定不死人。时间问题，确实推不掉了。而且对面师徒他拉起来的时候，头上还有一反伤诅咒啊。他倒是别忘了这茬儿，别到时候拉起来，一个舞龙进去就开飞。你别说，拉起来一千血，顶个舞龙540，啊，顶个舞龙600，好像差不多，应该反不死。方寸先接把罗，韩思风补陀，不让他打，应该是不让他打电脑五行。对面是宝宝，攻击是真的高，但是血也是真的少，飞一下没了。嗯，他不会点的尸体秒了吧？不对，应该是点的宝宝秒了，应该下滑了。对面场上高速单位没有。如果下滑到化身或下滑到普陀的话，确实也是秒到师陀的。我这，哎呀，我真觉得没法弄了。哪个单位闲着可以拉只这个，魔镜的地府孩子，省得对面一直拉隐身宝拖时间。给个鬼眼早点飞飞完结束得了。对面现在清不掉这两个蛇就很难受，我都不说花果山和女伐木的输出了。幻虚迷，笑掉化身的金星，哦，不好意思，蛇就已经把这个带走了。不过对面又拉了一只隐身虫，这回合出手之后已经有龙魂了，下一把伤害应该会啊，这个也有龙魂，这么巧啊，你俩老哥一起来了，都有龙魂。对啊，招蛇 CD 是三回，招蛇 CD 是六回合，龙魂是每三把出一把。他第一回合招的蛇，以后第七回合再招的蛇。
对于须弥，对于须弥有影响。就是你须弥能不能活到那个时候。啊，最后一合两条蛇出手是有龙魂的啊，给点伤害，弥补一下因为打了高防御带来的这个法术伤害降低的问题。把龙宫带走。哎，这对面这狮驼血量很担心啊，他飞机确实很担心。还行吧，对面飞了，这样加起来算飞了一把半啊，这个我算飞了半把了。再拉隐身宝宝，这有意思。开个战神宝典，再不开浪费了。这灵元又带不到下一场战斗了，赶紧先用再说。我们这打得太节省了，就好像我跟人家打扑克一样，明知道自己要输了，我不管，我先把炸弹先扔了再说，反正下把又用不上，这把先炸了。这个好了啊，这个好了，你们要看谁啊？我们看看有什么好看的啊。